上菜喽！今儿咱做白菜千层肥牛锅，听起来是不是贼厉害？实际手残党都可以尝试，真的又暖胃又好吃。将白菜和肥牛一层一层的叠起来，然后切成小段，这过程真的超级好玩。之后就按照小花花的形状把它摆在锅里，然后加上豆腐块和海鲜菇，配料的比例都在字幕上，你们照着放就行。最后呢，就是令人心动的煮沸时间，咕嘟咕嘟咕嘟，真的太香了！哎呀，又是馋菇粉丝们的一天。